我脑袋永远不想试，刚才还显摆什么南斗六星，军旗都敢给我丢了。你要是当中将，资源都得让你给丢了。那可不得。你嘟囔什么呢？我说我当不了中将。你再嘟囔。 刚接到通知，明天一大早新来的陈政委要来海巡长熟悉部队。咱们海巡长现在没有多余的军旗，现在购买制作根本就来不及。这下算是撞枪口上了。啥叫屋漏偏到连夜雨？江宇，你知道你把军旗弄丢了什么罪过吗？领导来检查，知道吗？甭管啥罪过，我一个人扛。 老天爷生就咱这副肩膀，就是为了挑重担的。你担得起吗？担得起吗？手头东西都放下，一会儿风小了，都出去给我找大海捞针，给我找出来。那得把海水排干。真是。你说什么？啊？找，一会儿咱们一起去找。 江宇，你永远都是满脑袋浆糊。哎呀，这风也太大了，这破绳子也不结实，那个政委应该不会怪咱们的。教练，要不把我挂上面得了。行了，甭废话了，大家分头找找，风向往那边挂，走。 你瞪我干嘛呀？又不是我让刮的风。山子，这旗子八成是刮到海里去了。 明儿领他们来，怕是要点名批评了。你就批吧，一把老骨头了，一起扛。你说这帮小子，真像是在这儿大闹天宫的。从来这第一天就开始惹祸。他当知足吧？他们闹是闹了点儿，他们每天在这闹腾，我觉得。 咱们还没捞到别人不要的地方。不是山子，你这每天玩了命的练他们，是真想让蒋小鱼那小子给你拿回国际侦察兵大赛的奖杯啊？蒋小鱼要是能拿奖，除非那届大赛是他自己办的。家里来信了，咱妈怎么样？ 我妈就有点想我，想来看看。我打电话告诉她别来。不是山子，你是不是找我抽你？你怎么能不让咱妈来呢？你自己说，你几年没回家了？我不是怕他们几个新兵蛋子看见我妈来不想家吗？ 郑小鱼，你干嘛呢？你这不废话，我当然是登高远望找旗子呢。那你找着了没有啊？一会儿就找着了。哎，你怎么不去找？回来了？放着好好的训练不练，偏偏要找什么旗子？一群废物！嘿嘿嘿，你这是冲垃圾撒气呢，还是冲我老人家撒气呢？啊？ 你老人家和垃圾没什么区别吧？嘿，哎，你这话啥意思呀？你没发现，从兽营到海训场，你蒋小鱼就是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家伙，和这些海训长的垃圾没区别吧？陆岩，你不带刺儿就不会说话是吧？你好。 你是冠军，你威风，可现在呢？你不也是待在这破地方吗？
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枕头底下那本日记上面，哎呦，贴满了你从小得冠军、上报纸的各种简报，你每天不看一遍，你都睡不着觉，你都吃不下饭。我再垃圾，也比你天天枕着那破玩意儿做梦强，有什么用啊？起码我知道每天三个饱两个倒，我活得踏实，不用像你似的靠做梦活着，靠回忆活着。 小小，你说够了没有？哎，我让你说！哎，让你说，你再敢说，还手！哎，打你！你们俩想着干嘛呢？再说！你们俩来小子干嘛呢？再说！脸皮拿来吧。再说！我让你踹！我让你踹！完了你们两个！啊！ 干什么？他嘴臭，我们俩说啥呀？你才嘴臭呢！他打了我好几拳，还踹了我好几脚。是不是？是你臭嘴惹的事儿。是我挑事儿，怎么了？他打我，你怎么不管啊？闭嘴！江宇，你一天到晚痴傻啥不行，干啥啥不行，怎么打架惹事全是你？一到训练就跑啊！训练怕流汗，训练怕吃苦，训练永远掉队。训练，训练，一天到晚就知道训练。 你们知道你们整天训练到底为什么吗？我来告诉你们，你们整天训练，只不过为了掩饰你们内心的恐惧。你们不敢接受现实，所以不敢停下来。你们以为你们还能回大部队啊？啊，陆岩，你以为这个地方能送你上奥运会啊？你别做梦了，这儿。 是鸟都不拉屎的海训场，这儿不是兽营，更不是国际侦察兵大赛的比武场。你说够了没有？哎，张爷，你说的没错，我们是在做过去的梦，过去做，现在做，以后还要做。我在为我的梦想努力着，你有吗？你有吗？ 永远的最后一秒。最后一秒。行了，要闭嘴。我骂他们整天做梦，做自己骗自己的白日梦。其实那是嫉妒，他们起码还有梦可做。 海训场的日子很难熬，如果不做梦，时间就会变得格外漫长，漫长的让人几乎要崩溃了。我也想做梦，可真不知道该从哪儿做起。行了，大家就早点休息吧。明天6点咱就出操，然后还要接领导的。 江宇，师傅，坐。还因为白天的事生气啊？没有，生气都不敢承认。是。 我生气了，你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说那么重的话，我自尊心有点受不了。听雨从你来这儿，我从来没有像今天这么跟你吼过。有些话是重，但是真话永远都难听。而且我今天第一次见到你难过，我心里也不痛快。但你不努力是事实。 我在部队这么多年，经历过大大小小的比赛、训练、任务无数，可是我从来都不觉得苦。为什么？你就想想你妈妈为你受的那些累，吃的那些苦，你还觉得你苦吗？我见过太多妈妈送儿子参军时的眼神，是那种特别炽热的期盼，盼什么？ 儿子的成长，小玉。
也许真的就像你忽悠时所说的，你的肩膀就是比别人宽一点，所以你的责任就比别人重。不是每个人都能担得起这份责任，这是你的骄傲。当然，你也可以放弃，然后偷偷的后悔一辈子。但是我希望你面对你妈妈时，可以很自信地告诉她，你是一名合格的海军陆战队队员。我也这么跟我妈妈说过，她笑得特别美。师父，我想我妈了。首长好，欢迎首长来海训场指导工作。好，辛苦了。哎，不认识了。我可是给你第二次生命的人。但凡我当初有一点意识，我宁愿死也不愿意被你亲那一口。我宁愿救你十次，也不愿意亲你一口。那可是我的初吻。首长这面请。自从浅水湾那面建了新的训练场，这个海训场呢就清静下来。现在除了有偶尔有一些小规模的训练任务，大部分时间都是空闲的。哦，哎呀，我看这地方很不错，越看越像是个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呢。这么大一个海训场，怎么连个军旗都没有呢？我记得上次我们来这儿的时候，还挂在这儿呢。啊，军旗哪能没有啊？请首长回头看，山坡上，真漂亮。这军旗，小姑娘肯定是没见过。蒋小鱼同志，请尊重首长。是。我叫蒋小鱼，大家就叫我小鱼好了。那个，今天由我为各位领导服务。那个，首长请看，现在呈现在大家眼前的这片训练场，就是我们海训场的主训练场。虽然它在规模上没有浅水湾的那个新厂子大，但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啊。在这里你想练什么都能练得开，甭管你是刀枪剑戟还是斧钺钩叉，甭管你是说学逗唱还是煎炒烹炸。蒋小鱼同志，你是话痨吗？用不着你在这儿给首长当导游，一边去。哎，我觉得这个兵挺有意思的，你让他继续说嘛。谢谢领导的夸奖，那个我继续努力，请这面走。首长请看，这，那个首长，您请看，这个是我们海训场的宿舍楼，宿舍楼建于90年代，20年过去了，稍显老旧，但是古人说得好啊，山不在高，有仙则名；水不在深，有龙则灵。我请领导看的不是这个宿舍，而是住在这宿舍里的人。首长请。首长请进。首长请看，这二位表面上看是海训场的高级教练，实际上是隐居在山中的绝世高手，当年名震江湖的鳄鱼、影子，国际侦察兵大赛的榜眼，一位是枪法如神，堪称小李广花荣转世；一个武功盖世，有楚霸王不敌之勇。如今这二位宝刀锋鞘，归隐山中，江湖上只留下了关于二位无尽的传说。二位老兵辛苦了，谢首长。辛苦了，谢首长。介绍完两位老前辈，我再给您介绍介绍我们的青年精锐军。这位鲁岩，天生的游泳奇才啊，从小拿奖拿到手软，挂金牌挂到颈椎增生。他要是早生10年，菲尔普斯根本不敢来北京参加奥运会。就是这样一位奇才，甘心在海训场
在平凡中磨练自己的意志。早就听说过你的故事，小伙子，很不错，多谢少长。还有这位，张冲，我们的准兵王，18般武艺那是样样精通，瞧这一身腱子肉，那是一身的功夫呀。走高楼越大厦，如履平地，横跳江河竖跳海，万丈高楼他脚下踩啊！结实啊，小伙子。首长，首长结实。还有这位，女兵乌云，巾帼不让须眉的女枪王啊，人家开枪根本就不用子弹，您知道为啥吗？为啥？人家是射击的最高境界，子弹还没有出膛，精神上就已经杀死了对手。首长好。你好，女兵不容易，侦察女兵更不容易了。听说你打枪的时候还喜欢喝两口。报告首长，已经戒了。戒得好。我本以为啊，这海训场是个快被荒废的不毛之地，没想到竟是一片被遗忘的净土啊！尤其是栖在悬崖上的那面军旗，了不起啊！有两位老前辈坐镇这里，那就是我们一辈子学习的榜样。老话说得好，鸟随鸾凤飞腾远，人伴贤良品自高。挨着金銮殿，准长灵芝草；挨着臭茅房，准长狗尿台。你讲蒋小鱼，以前说相声的吧？啊，可以到宣传队练练吗？首长，咱以前他首长，我提个建议啊，既然咱们今天不走，不如明天一早就在海训场看看升军旗。看惯了军营里的千人升旗仪式，再看看海训场的升军旗，那肯定别有一番味道。首长，其实没有必要看升旗，我们海训场有好多节目给您看呢。张冲，到，你下午给领导表演一下胸口碎大石。是。吴云，到，你让领导见识见识那个盲枪。没问题，这些我们都看过，太闹腾。我们明天就想看升旗。可以看看升旗仪式吗？这升旗仪式的时候啊，最能反映军人的精神风貌。明天早晨就看升旗仪式了。不是啊，首长，那个怎么了？有什么不方便吗？方便，不就是看升旗吗？对不对？行，明天就看升旗。好。哎，我说啥来着？躲过初一，躲不过十五啊！这下好了，人家明天要看升旗，你说咱上哪儿给他整旗子去？哎呀，这下算是没招了。戏人家点了，就得有人唱，说什么也得把旗子找回来。昨儿咱们六个人找了一天，连我5年前在路边上丢的鞋垫都找到了。也没找到那旗子，你说你能去哪儿找去？那个教练，我研究了一下从昨天晚上到今天的风向变化，八成旗子是被吹到海里去了。那旗子是跟那个缆绳一起被吹走的，缆绳是尼龙做的，它轻，沉不了底儿。这样，那个教练，你们照顾好那个领导，给我来艘快艇，我出趟海。事到如今，只能这样了。小鱼，一会儿出海小心点，千万别走太远。师傅，你放心，我保证，明天一早，让军旗飘扬在海巡场。蒋小鱼，干嘛去？我去趟海。首长好不容易来一趟，有什么大不了的事儿，非得现在出海啊？我整点海货。给领导们尝尝鲜儿，再钓条大鱼，晚上给你们做清蒸鱼。钓鱼啊？那我是高手啊。就不劳烦你老人家了，我自己去就行了。你去陪陈政委吧。首长有人陪，用不着我。你有什么大不了的事儿，不能带我啊？我能有什么事儿？不就是钓鱼吗？
你愿意去就一起去。是在钓鱼吗？咋不是钓鱼啊？人家钓鱼，那都得专心致志、一动不动的攥着鱼竿，两只眼睛盯着鱼线。哪像你啊，两只眼睛跟那个监狱里的探照灯似的。你在这寻摸什么呢？俩手攥着鱼竿一动不动，那是钓鱼吗？那是给鱼竿号脉。再说了，你管得着我怎么钓呢？我钓上来不就完了？哎，鱼呢？这都几点了，天都快黑了。你老是叽叽喳喳，叽叽喳喳，没完没了的。这附近的鱼，都被你给烦走了。我要是条鱼，我也躲你远远的。呵，你现在烦我了？那你刚开始别让我上来啊。哎，谁让你上来的？是你自己蹦上来的，好不好？有吗？我怎么不记得这事儿了？哼，要不是我心慈手软，我早把你当成大鼻涕一样甩一边去了。呵，你这么烦我呀？哎，那你把我扔海里去。我要是你，我立马就扔。你不扔我是吧？那我可扔你了。哎，马达怎么回事啊？坏了，没油了。啊？怎么能没油了呢？你刚开始上来的时候没检查油箱呀？我上来的时候，你一直在我耳边叽叽喳喳，叽叽喳喳，我哪顾得看油箱啊？你自己忘了检查油箱了，你怪我？快看看看看。哎，确实没油了。怎么关键时刻净掉链子？我蒋小鱼其人自有天相啊，终于找着了。哎，好啊，结果你压根就不是来钓鱼的，是你把军旗弄丢了吧？都怪你们来的不是时候，你旗子昨天刚被台风刮走，今天你们就来了。嗯，这弄丢军旗罪过可不小啊。我要是把这事儿通报给陈政委，那是大是小够你们喝一壶的。别，那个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再说我这不是找着了吗？啊，别。那我不管，我们是来检查工作的，那就得客观严肃，不能光看你在外面白活呀，得披露你那张嘴背后的真相。哎，那个这别打，那个这个事儿吧，是我弄砸的。你们要是怪就怪我一个人，你可别让那两个老兵跟着我吃瓜烙，好不好？嗯，不跟领导通报也行，但是得看你怎么表现了。啊，从现在开始你得听我的。哎，我让你说一，你不能说二。哎，我让你往东，你不能往西。哎，我让你站着，你不能坐着。哎，起立，脱衣服。啊？把衣服脱了。这不好吧？脱是吧？没关系。脱，快点儿，速度！哎，你干嘛呀？你不让我脱衣服吗？流氓！跳下去。凉，你想干啥？跳下去。让我跳下去干嘛呀？现在没油了，你得当马达呀。我没油了，我
我能当得了马达吗？我那我当呀，跳不跳？跳跳跳跳！最毒蘑菇服人心。哎，马达同志，咱们快点返航。快点快点，你这耐力也太差了，平时怎么训练的？我一个吃五谷杂粮的大活人，我就这么大点劲儿，我哪有马达劲儿大呀？我怎么跟他比呀？哎，这可是你说的啊，我让你快点，再不快那我就给陈政委打电话了。打打，现在就打，赶紧朝他要点汽油来。你让我打的，别怪我对你不客气。啊！哎，怎么没信号啊？刚才还有呢。没信号了？那说明咱们到了专属经济区了。那怎么办啊？只能听天由命了。老天爷要是让咱们回去，风就往那面吹，如果老天爷想让咱们免费出趟国，我也没办法。哎哎，你看那儿有条船。Like there's a girl on that boat. Come on, guys, bring her back to me. Yes. Yes. Come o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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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Hurry. Come on. Oh, oh. Come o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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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我们没有想到。这伙海盗竟敢猖狂地在我们的专属经济区内作案。沈哥被海盗绑架，我潜在水里一直跟着他们的橡皮船来到了一个荒岛。那一天我第一次觉得自己是一名战士。战士的意义就是在需要战斗的时候会忘记自己的生死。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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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啊 ，this kind of place is really great for voice practice. Boss, why haven't the bite shown up? Be patient. Don't do anything before my signal. First, kill them. Then steal from them. What do we do now? Stay at your post and wait. Let them stupid bastards come to us. Stay still and wait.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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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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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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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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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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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miss. If you do that, you're going to ruin my plans.这里有信号，老天保佑，沈哥，你上一个打出去的一定是一个靠谱点的号码。
Boss, what are you staring at? Six of my men were killed by Chinese Navy. Today, it's revenge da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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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 don't want you to do it that way. Ladies should be taken good care of, especially when they're pretty. Go check it out. Boss, there is a few steps there. I think it's a Chinese army. Keep an eye on her. Let's go. Damn it, I lost my seventh man! I'll never let them go. Find them and get them! 喂，你好，找谁？报告政委，蒋小鱼和沈参谋出事了，怎么回事？沈参谋的父亲打来的，告诉我说，一个男的用沈参谋的手机给他打了电话，说他们在海上遇到了远洋号，被船上人抓住，带到了琵琶岛上。远洋号，就是前几天丢下五具渔民尸体的那艘渔船。是，琵琶岛在2507海域。政委，2507号海域离海训场相对近一些，我请求和邓警方立即前去解救人质。那我得去啊，我也去，加我一个。你们不能去。这不是训练，张小鱼是我们的战友。别说了，没时间了。政委，事不宜迟，赶快行动，务必保证两个人的安全。赶快穿装备。这儿是，快快。要我说，能死在这儿挺好。你看看，你看看，那风景多好啊，有山有海的。关键的是，死在这儿，你一个人独占一岛，就你，你得挣几辈子钱能买这么一座小岛。这会儿你还开玩笑，还不是怪你？你要不把军旗弄丢了，咱们能出海啊？要是不出海，能碰到这帮海盗？你现在说这个有啥用？你知道兽营有个叫项羽的吧？我们刚来兽营的时候，在一个荒岛上，他一个人把我们20多个人都给收拾了。我决定今天我学他，我把这些海盗一个一个全收拾了。项羽，那是兽营的战神，人家的实战经验比你出操的次数都多，你连点实战经验都没有，你怎么跟人家打？诸葛亮出山之前也没带过兵啊，谁说非得有实战经验了？那是诸葛亮，你能跟诸葛亮比啊？再说了，人家项羽面对的是手无寸铁的你们，你现在面对的是谁啊？是这帮海盗，他手里有枪，你没看见呀？你放心，老天爷会保佑我蒋小鱼的，他肯定保佑我刀枪不入，死不了。嘿嘿，好了。
Did you fail him? We're ambushed. I lost 2 soldiers. I'm sorry. What? With all the manpower we have, you're a bunch of fucking idiots! We found more footprints on the beach. There are definitely more than 2 people. I see what's going on. There's so many of us. How could only 2 men play us like this? They must have sent more people. Go. Tell all the sailors they have to go ashore. We must besiege this island.你看，啊，完了完了完了！你这回把他们所有人都招来了，全上来才好呢。不是，你招这么多人来，你嫌你自己死得还不够惨烈呀？这是我的计策，叫釜底抽薪。当年项羽就是这么对付我们的，他们全上了岛，咱们正好可以上他们的船。哎，你去多弄点树枝来。 去啊！Brothers, search every part of this island. Everything that lives, you kill it. But leave the women with me. Because he still owes me 1 meal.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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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Go! Over there! Put the gun down. 放开他. You're pretty good. I'll give you that. But here, things don't work that way. I'll tell you one more time. Put the gun down. You should be concerned about your woman. Shoot her in the leg. 等等! Smells nice after soaking in the seawater. You two like a very nice couple. I'm sure that you'll have a very nice time in heaven. Okay, kill him. Don't hold! Don't!
们上船，跟在老邓的后面。是。拜拜。上楼打隐蔽！隐蔽！